还是有很多的空地啊。对，就是后面那块空地，然后再往后面走还是有吧。往后面有一个小山坡，这样上的就是不远的，但是不远的一个还有小山坡上的。那个小山坡给它埋起来了。哦，埋起来了的。嗯，好好好。那叫它低一点啊。好的，可以的，应该是自己自己。对，价值。嗯。多个好一点。比较凉爽的。多少多一亩？80万，他跳到。多个600万。然后后面那个在那个小山上盖一个新的雷藏寺。那个也他有放小心没有卖，那个便宜，4亩地900多万。4亩对。他要卖4亩啊？是他整个落实这样大，是吗？最大的，那个不到1亩都要接近200万。嗯，他以为你要吗？哈，不，8000。买起来，慢慢盖吧，慢慢盖。嗯，过来盖一个比较好的比较，因为就是以前这个盖很匆忙，我们6个小时就那6个亿就把它盖起来，对，要10多年开挖，对，要10多年。这个比较重要的，这边请坐，也很漂亮，这里好，好了，坐了。这里要睡觉，这里要睡觉，这里要睡觉。
师尊24年前来的时候，师尊离开的时候，师尊有讲过一句话：“你们的前面的大楼盖起来，我就会来。”所以师尊真的来了，真的。师尊讲话，他会来，但你们盖楼，你的大楼盖起来之后，他就会来。师尊真的来了，我们上当。24年前，师尊来这边开光，我们的雷藏寺。那时候的大雄宝殿的活菩萨不是这样子，对，他说小小的，弄一个小小的这样子。钱冠希，啊，金德，金德，金德，你几岁啊？73了，啊，今年了，73了，啊，今年，那全部跟我一样啊，没懂。这都是当时建师的老公，这个很年轻啊，我说这个，40多岁，我说金德。跟国中，跟燕生，啊，国中班长，国中班长，哎，哇，这个都进士长老级，长老。以前他们三个很年轻嘛，啊，但坐在一起，我就跟他们讲，你们三个人当中哦，挑一个人出来当上师这样，他们两个就给他灌顶，那他们两个就让给这个燕生嘛。告别是不是？不会不会，就让给燕生了。你是去台湾成大大学的时候？他们也都是，他们三个人都是很那个优秀的。哎，金和国中跟燕生三个都很优秀。他们知识比较好，大学生。嗯。去台湾的小学，政大，政大。政治大学在台北，木栅，木栅啊，木栅，指南山下，对，指南宫，指南山下，我是台北都市计划，我是翠寮那边的，那个新农路啊，有没有？知道，整条新农路一直到景美，对，知道，景美这个景美的山上有这个仙鸡岩。我都去测量的，那附近的山都是我测量的。以前老了都会下巴都会圆一，都会尖一点的、啊。他以前的面孔都是比较圆的，比较，他比较四方。我记得他的脸比较四方，他的脸始终就是比较一样。是谁？缩水而已，就缩水而已。他们都很能干，看这个组织。来照一个相，来照一下。把他拉开一点，来，你们三个人，拉出来。西瓜甜不甜？甜。口袋里面有什么？甜。好开心哦！可是我们都还没有聊，我们自己都还记得他们。对呀、啊，那时候大家因为坐一部车嘛，坐一部车的时候到另外一个堂去。那个堂是属于道教的，哎，是属于道教的。对，佛教会。只是在那边，对，这个他是伏击手。对，他是伏击手。那我当时的时候，我在也有讲一点，那么我自己也是伏击在那里，24年前。
就是只是桌面上有可能看四周年纪念时，那可以稍微翻一下，回忆一下，当这个四周年的时候都在里面，才是版的。对，那时候我们都很年轻呐、啊，我们几个都很年轻呐、啊，好年轻啊，真的。哇，所有的照片都有留下来。哦，但时间没有到，他们已经留下一个记，就是连，那机位出来了，他们已经他的时间已经服这个机位了。Oh,
无上法王圣尊莲生活佛，师母莲香金刚上师及本寺主席远强师兄为慈铭礼堂主持剪彩仪式。三二三二一，好，我们网络先到这边告一段落，稍待一会再回来看看有什么精彩的节目。